天河，等等我。你是想去那个禁地，对不对？是啊。你呀，真的很喜欢那个人。我喜欢哪个人？没有啊。就是玄霄嘛，都写在脸上了。虽然你平时就一副没烦恼的样子，可是只要一说到去看那个人，你的眉毛、眼睛说不出哪里。更是显得特别开心。玄霄他是不太一样，我觉得他有点像爹，可是又更像哥哥。哎，我也没有其他兄弟姐妹，不知想的对不对。反正我爹娘的事，玄霄被封在冰里的事，总也放不下。但是我看玄霄好像不想多说，我想问也问不出口。难得啊，你这少根筋的家伙也会有放不下的事情啊，知道吗？白天我去借了琼华派的弟子名录来看，翻遍了也没瞧见你爹、玄霄和你娘的名字，太奇怪了。名录是啥？再说这个地方的人不是很小气吗？怎么你说借就借？哎。名录就是记载所有弟子名字的书，至于我如何借来的，你就别管了，姑娘我自有办法。嘿嘿。你是想和我一起去找玄霄？说不定能帮忙查查你爹娘的事呢。再说，其实我也一样放不下，玄霄那种孤单，我能体会，真的太可怜了。那就一起去禁地找他吧。是你，是不是这个时候不能来？无妨，你可是有事想要问我？我想知道，我爹和我娘为什么又离开琼华派了？他们已经不想做剑仙了吗？还有，你怎么会被封在冰里？这些前尘往事，你知道了又如何？不知又如何？我也不清楚，就是心里很记挂，想要弄明白。你爹性情不羁，门中诸多清规戒律，委实不适于他。至于你，他的性子外柔内刚，既已打定主意随你爹下山，便是不会再留。哦，原来爹和我一样，也受不了这儿这么多规矩。人各有志，修仙半途而止，并不出奇。但是，那把剑和那块玉，是我爹和我娘带下山的。望舒剑与灵光藻玉虽是本门之物，但你娘还在山上时，这两样东西都为她所用，她便一并带走了。这里面的因由也不必多提。是不是离开门派的弟子在名录上就找不到了？正是。那你呢？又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吗？我是罪有应得。琼华派虽是人人修道，但所练不尽相同。昔时，我修炼的乃是天下至阳至烈之功，不想一时走火入魔，将派中弟子打成重伤。其他人顾及门规，更念同门之意，不会杀我，却也不能放我。于是想出这个冰封的法子，让我静思自省。都过了这么久，还不能让你出来吗？如今琼华派中，又有几人还记得当年旧事？
若等他们想起，放不出来，只怕要等到海枯石烂。那怎么办？我们去求掌门。素瑶吗？求他何用？这些年来，我内息流转不断，同于苦修，区区寒冰又怎会放在眼里？之所以至今未破冰而出，却是有所顾忌。顾忌是什么？我身中阳炎炽烈，自被冰封便苦修自创的凝冰诀加以制衡，若是破冰，我自信不会再重蹈覆辙。但为保万无一失，还需要三样至阴至寒之物从旁相扶。三样至阴至寒之物在哪里呢？我也不知究竟在何处，只是当年曾有耳闻。这可惨了，天下那么大，就算用御剑来找也要花上很久，说不定一辈子都找不完。你天河，你想帮忙吗？当然。可是这毕竟不算小事，说不定还涉及派中秘辛，我怕。你们不必插手，生死之事尚要听天由命，何况这点去留又岂随我意。玄霄，别这么说，我是真的想帮忙。你是爹和娘的师兄，爹在的话也肯定要管。再说就算你伤了人，被关在这儿这么久还不够吗？我打定主意了，让我帮你吧。你已这样说，我再推脱便显矫情，但你随时都可反悔，我不会怨怪。我答应你了就不会反悔。若有意帮我，可以穿过本派后山的醉花阴，去往一处叫做清风涧的地方，那里隐居的两位长老青阳、崇光，应该知道何处能找到三寒器。报上我姓名，他们愿意相助，自然是好；若是不愿，也不必强求。好，不等了，我这就去。慢。上回我问你，可是自小畏寒，你说没有。此言不虚。是啊，我从小到大都不怕冷，也不怕热。奇了，以你的体质本不该。你爹有没有告诉过你什么？没有啊。无论如何，你气色如常，应可修炼我所创的凝冰诀。这虽然只是心法，并不能使功力一日千里，但时日久了，便可固你根基，令你修行事半功倍。真的吗？听起来像是很厉害。你先记下口诀。不错，你心无杂念，学来倒不费力。真的，说不出哪里不一样了，可就是觉得全身很舒畅。啊，这么厉害，我也能学吗？不可，你性喜动，而修炼此功务必要一尘如水，心无旁骛，与你并不合适。若是练了，反而有害无益。怎么会呢？天河才是一刻都静不下来，他却能学。他看来好动，其实最无杂念，不然也不会一听口诀便能心随意动，立时有感。有听没懂，就是说要脑袋空空才能学这个心法。哎，算了吧，那我还是跟着子英学功夫好了。慕容子英，素瑶命他来教你们。
掌门原本想让其他人做我们的师傅，可那人又正好下山，这才换了紫英。下山去？哼，素瑶这推脱之词未免太不高明。我就说嘛，掌门一向小气。哦，素瑶如何小气了？山下有个村子没水了，我们想找他借水灵珠用一下，他都不肯。你们几个呀，当真是初生牛犊。要知水灵珠乃是琼华至宝，以素瑶的性子，他如何会轻易拿出？他不想教我们，干嘛还让我们入门啊？难道是怕和妖界拼命的时候人不够？对了，玄霄，紫英说马上会有妖界飞来这里，那个妖界很厉害吗？妖界降临，便是又过了19年啊。19年前，我的师父前代掌门太清真人，正是被妖界之主所害。此仇不报，琼华派何以雪耻？怪不得掌门还有紫英提到妖界都那样小心戒备，妖怪那么强，我们又怎么赢得了啊？倒也未必，办法还是有的，却要看天意是否能成了。我们先去找长老了，玄霄，你就等好消息吧。去吧，万事小心，若是凶险不用勉强而为。你们又去师叔那里？完了，被他看见，这冰块脸八成要搬出大道理来教训人。往来禁地须得小心，若是被其他弟子看到，却也不好解释。你是慕容紫英吧？真的慕容紫英，不是应该立刻板起脸来训斥一番吗？师叔已经吩咐过，不要把禁地之事告诉其他人，而你们过去他并不阻拦，我便不该多说什么。这样的话，你也跟我们一起去找三寒气吧。三寒气？听玄霄说，就是天底下至阴至寒的三样东西，能压制他身体里的阳炎，令他破冰而出。此话当真？哼，骗你不成？他还让我们去清风剑找隐居的两位长老，打听三寒气下落呢。此事掌门却又不知。这玄霄好像也不想让掌门知道呢。师叔，你不是很担心妖界要来了吗？玄霄如果从冰里出来，一定能帮上忙吧。好，我跟你们一起去。宗炼师公命我无论如何也要达成师叔所愿，说不定正是为了今日。那你们先等一下，我去叫上梦离，去去就来。师叔，学了基本心法和御剑之后，你怎么都不再教其他东西了？琼华道法博大精深，短短几日又能传授多少？你稍安勿躁，先将根基打好。不对，是掌门根本不想教我们厉害的道法吧？休要胡说，掌门乃是一派之主，形势非你我能够猜疑。不教就不教，我上山只想学御剑，对其他的也不稀罕。我说过不必心急，如今妖界将临，许多事情千头万绪，一时顾不上你们，也在情理之中。事情我都听明莎说了，要能帮上玄霄真是再好不过。我们这就动身去清风剑吧。好。喂，这里有人吗？
不得失礼。弟子慕容子英有要事前来求见二位长老。是掌门素瑶命你来的，掌门志派有方，我二人又隐退已久，再没有任何事情能够帮他，你回去吧。并非掌门，而是玄霄师叔命我们来的。玄霄，你刚才说的的确是玄霄。是，弟子不敢有所欺瞒。你们这些后辈弟子又如何会见到玄霄？是我们偷偷跑去禁地，然后就认识他了。天青，你怎么？青阳，你看清楚，他并非云天青，不过是容貌相似罢了。二位长老也认识云叔云天青吗？派中弟子，我们怎会不识。闲话休提，玄霄差你们前来必是有大事，快快说出。哦，玄霄他被封在冰里，现在想要出来了，不过还需要三件天下最阴寒的东西帮他抑制身体阳气，他说只有长老才知道哪里能找到。玄霄看来如何？他竟有十足把握能破冰而出。啊，什么如何？好好一个人被关上那么多年，肯定很郁闷，要是我的话一个月也受不了。玄霄体内烈阳纵横，单靠几件寒气怎可能压得住？他说练了一种叫凝冰诀的功夫，已经好很多了，要那三样东西也是为了以防万一。凝冰诀？嗯，凝冰诀我也练了一点点。初学凝冰诀便有此等阴寒之气，玄霄修炼多年看来的确有把握，只是你不似玄霄体内烈阳纵横，修炼凝冰诀竟不会觉得阴寒无奈。不觉得。嗯，这为师太过惊人，你短短19年便能抑制体内阳气，玄霄当真是个不世出的奇才，可叹造化弄人，当年偏偏落到被冰封的下场。他个性素来孤傲，从不向人求助，今日既已相托，我和崇光自当尽力帮忙。这位小兄弟，你可是云天青和素玉的儿子？是啊。这或许都是天意吧。看你背上剑匣，你可是宗炼的传人？宗炼长老乃是弟子师公。果然，想必你的铸剑秘术已尽得宗炼真传，假以时日，或许又是一个可以铸就西河剑、望舒剑之人。西河、望舒？望舒便是这位小兄弟所持之剑，而西河则是玄霄佩剑。天河的剑竟是本门之物，还是由师公所铸？也不算他一人所铸，你还是莫要再多问了，不过是些烟云旧事罢了。弟子不明，既然望舒剑是本门之物，掌门为何不索回？他上回不拿，并不表示永远不拿。哦，他果然就是小气。这位紫衣姑娘气色不佳，灵力又是你们之中最弱的。崇光，我看不如由你传授他一套心法，让他自行修炼吧。也好，
是说我吗？要教我心法？啊，太谢谢了。口诀我只说一遍，你听好。身上暖暖的，嘿，琼花派的道法真是厉害。我上山前动不动就头晕，后来练了紫英教的心法，也好了许多。二位长老，看二位神色凝重，可是有什么不对？没什么，你们听好。天下至阴至寒之物虽不多，但也不少于五件，只是踪迹难觅，能寻到三件已属不易。我也只是听过一些传言，其中之一，光极寒徒曾于数百年前在海边如今的即墨现身，而昆林则是北方大鱼的鳞片，那条鱼数年前曾游曳至巢湖附近，至于第三件，我却也不知是什么，只知道藏在传说中的炎帝神农洞。这些地方，我们不妨过去一探。我们？可是，我答应玄霄要帮他，我想自己试试。哼，有胆识，那便自己去吧，请二位长老见谅。天河言辞不大，但绝非拒绝长老好意。无妨，年轻人多些历练也是好事，如遇困难再来清风剑，我们必定相助。多谢长老。都去吧。年光飞逝，转眼又是十九年了。十九年，三十八年，亦或是昆仑妖界之争，在多少次的往复轮回，又有分别吗？世间除了玄霄，还有什么是与你我相关的？你说的对，他若能破冰而出，你我终可放下愧疚，安心离世了。那个崇光长老是不是已经修成仙身了？头发眉毛虽然是白的，脸却好年轻。那只是他修炼的道法所致。两位长老的寿命自是比寻常人久长二十年、三十年，但也并非长生不老。无聊。我翻遍书库里所有典籍，也没见琼花派哪个人是修成仙身的。书库、典籍？没有了。我是说，我们什么时候动身去找那三样东西啊？当然是马上就去。那要从哪一样开始找呢？既然都不简单，任何一样也没有差别了，不如就先从光迹寒图开始找吧。好啊，去即墨我可以带路，我认识，就在东北方靠海的边上。